2天是最后就是刮风，就是采迟了，就是超过10点钟开花以后就，蜜蜂呀、虫蚁呀这个进来以后就影响产品质量。我们晚上采还有一个原因是因为那个增加点时间，多增加点收入。现在我家种了20多亩，跟孩子上大学，就是2012年结婚，17年没有上平房，这些都是黄花的过出来的。